那玉，我们问一下，真的黄伟哲就是加入你们的，你跟黄子贤的混战这部分有什么回应？我觉得呢，我应该要被列入2023年的好人好事代表，就是呢，家和万事兴，能够促成这个哥哥跟妹妹哦，然后能够和解，然后这个说得上话，然后感情这么好，我想呢，我应该是也有一份功劳吧。那我想在很多的这个事情之前，首先是亲情，所以我也祝福他们家呢，能够像这样子感情很好，长长久久。那针对黄伟哲的影片里面有提到，就是说侯友宜太弱，小鸡才会跑光，然后到处去蹭这部分。你们知道为什么我要特别去谈黄伟哲吗？因为最弱就是黄伟哲，最烂就是黄伟哲。黄伟哲不管是在先前 IMB 事件跟那些诈骗集团的首领哦，这个连结在一起说不清楚，又或者是先前被谢龙介踢爆桃山宴的账目不清，再来43亿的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盖了一栋大大的里面到处漏水的房子，那你说呢，里面有67公顷，结果里面只有800个人在上班，俨然是空城，还被审计部说利用率过低，利用率低到多少，只有0.81%而已。黄伟哲还有空在那边拍一些嘻嘻哈哈的影片，没有空去好好的处理他的市政，难怪差一点呢就被干掉了。那我必须要说，黄伟哲就是这种会提拔陈凯琳金发局长这种收贿的，这种接受性招待的官员，甚至一度还传出本来要让他高升副市长，只是因为呢被检方截断了，发现他的问题了，所以才不了了之。当一个市府里面有这种贪官污吏，而且呢还步步高升的时候，你们觉得这个市长的行为跟操守是可取的吗？当一个市长在他的办公室接见诈骗集团，还两手拿着他的产品帮忙拍照宣传，大家不觉得这是一件很丢脸的事情吗？所以不要说侯友宜弱，你更弱，你最弱。会觉得黄定说这个漏水的说法是不是有点搞不懂？我可以给大家看哈，因为他刻意的截掉了那个图，只看到了就是外面好像有水喷进来的地方，但是他却没有给大家看这个部分，就是你等我一下哈，因为我这个图有点像这个地方很明确的是，天花板这里都已经因为经常漏水的关系吧，已经有一点剥落了，然后水是从这里流下来的。这只是我抛出的第一张钓鱼图，我就是要看民进党会怎么护航。你花了43亿给出这么烂的建设，好，结果呢？王定宇就告诉我们说，没有啦，那个是外面，那是外面的水漏进来啦，那个不是漏水。那请问，我再给你看一张照片。那请问这里的漏水是哪里来的？还有所谓外面的雨水漏进来的问题吗？没有。再给大家看一张照片。请问地上是大条的洗地控吗？不是耶，是抹布耶，他们在里面的建设已经漏水漏到全部都接抹布，用抹布接水。再看这张照片，这个有外面的水可以进来吗？没有。为什么要放一个盘子？为什么里面要放毛巾？是墙壁会尿尿吗？王定宇，你说清楚啊。所以我要讲的是，沙仑科技园区的球我还没有丢完。民进党如果急着要帮自己43亿的烂建设去护航的话，你真的要想清楚，不要每次出来讲之后被我打脸打到头飞掉。不好的建设，不对的建设，有错就改，这是政治人物的基本法则。既然拿了这么多的钱去做建设没有做好，我们现在就好好的谦卑的修改它，把它做好，而不是像王定宇这样子继续颐指气使的，然后说什么我不如谁，你才不如台北市议员颜若芳，颜若芳至少会出去帮忙买早餐，你都不会你只会在家里睡觉而已，连买早餐都不会，你要什么好讲颜若芳的？好，再来，激进党的人说什么？激进党的人说是我脑袋进水。那请问，刚刚我给大家看的墙壁旁边接一盆水的那个是墙壁会尿尿吗？激进党不要因为吃了狗粮之后，就民进党说什么都说是对的，好吗？所以我觉得是这样子，前瞻不是钱不能去做建设，但是第一，钱要花在刀口上；第二，盖的建设既然要做，就请你做好，不要在每一个县市都留下蚊子馆也好，每一个县市都留下漏水的烂东西也好，这是基本的人民的纳税钱要被用好，要被使用在正确的地方。
如果民进党的林代占了现在的国会的多数，他们都不愿意监督，那就请把他们换下来，政党轮替，国会过半，换人监督。今天早上有po文，就是针对前瞻计划赖清德任内好像这个预算有问题，那这部分请您讲。其实是呢，我们第一个质疑前瞻计划的部分在于呢，我们的预算资源这个不患寡患不均。那前瞻基础建设的这个经费哦，确实过度的偏重了单一的县市。那我们没有说这个说啊，其他的县市都不能够做建设。但是当你看到了台北市也好，台中市也好，拿到100多亿、200多亿的前瞻预算。但呢，高雄市却比我们多了1000多亿，这样子的不公平的、不均匀的分配，确实是目前民进党政府在前瞻基础建设上面计划很令人诟病的一个项目。甚至呢，连当时他们在编这个前瞻预算的时候，我们呢，包含国民党的党团就已经多次的抗议，就是担心会有这个情况。那确实，我们所担心的事情发生了。再来，照理来说，这么大笔的预算，我们都应该要细细的先提计划，之后慢慢的审核，再让它通过。可是你却看到了，同样是属于轨道建设的部分，在高雄呢，他们的捷运，比方说可能3个月就能够审核通过，可是台中的捷运哦，绿线拖了包3年之久，到现在迟迟没有进度。就连呢妈妈市长卢秀燕都在脸书上面用非常好的态度，非常谦卑的再次拜托中央可以给台中市民一个建设的机会。所以我想呢，这个建设上面的过度偏重单一县市，先去区分蓝绿，然后呢去划分资源的做法，那民党这7年来真的让我们都长见识了。所以呢，这个台南的沙仑科技园区哦，也在审计部的报告里面被提出来是计划未达预期。那包含他们课程方面、网站方面呢，其实都做得不好，被审计部提出来检讨。所以我们是从审计部的报告里面发现了前瞻花下去的钱有很多地方都做得不够到位、不够好，难道不应该被检讨吗？甚至我也注意到了，过去在推动这个沙仑科技园区的时候，就是由前经发局长陈凯琳，没错，就是被这个收贿、接受性招待的这一位陈凯琳先生，把沙仑科技园区吹捧成下一座护国神山。但是呢，他却利用了前瞻计划的这个名字，以及呢他自己是主管，然后就去诈骗了这个很多的厂商，那变成他这次起诉的原因跟理由，他接受性招待、接受收贿，都是跟这个沙仑科技园区有关。所以我想，钱很，中央的钱很多，分配下去做建设，但我们希望看到的是，第一，钱花在刀口上；第二，这些建设真的能够做好，给地方更多的发展的空间，而不是像这种陈凯琳不孝官员拿来利用讹诈欺骗厂商，自己接受性招待跟拿去贪污，这是非常不对的。每一笔前瞻预算的经费，我觉得都应该要细细的回顾，到底花的公不公正、公不公平。